小伙伴们，我是小鹿。大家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呢？就是在紧张的战斗游戏里全神贯注，只为了听清那一点点细微的脚步声，但偏偏就在这个时候，电脑风扇的嗡嗡声和键盘的敲击声以及各种环境的噪声不绝于耳，稍不注意就会错过细节。正好最近我入手了一款能一键静音现实世界的耳机——雷蛇旋风黑鲨 V3 专业版。它除了拥有传统游戏耳机的性能外，还有强大的降噪功能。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看看吧。首先在外观方面，旋风黑鲨 V3 专业版延续了这个系列经典的航空式耳机设计，辨识度非常高，主体为白色。对于我们长时间玩游戏的人来说，佩戴舒适感是非常重要的。它的耳罩用的是双层 Flownet 记忆海绵，外层是透气的织物，长时间佩戴也不会闷热。内层贴近皮肤的部分是柔软的人造皮革，可以很好的贴合我们的耳朵轮廓，形成一个密闭空间，增强被动隔音效果。而且耳罩还支持15度的旋转角度，可以更好的适应不同头型。机能方面，旋风黑鲨 V3 专业版搭载了混合式主动降噪技术，通过每个耳罩内外的麦克风阵列，它能主动识别并抵消环境中的低频噪音。开启降噪的一瞬间，感觉整个世界都安静了，电脑主机的风扇声和空调的运行声基本都消失了。游戏沉浸感非常强。硬件上，它搭载了第2代雷蛇 Triforce 50毫米生物纤维驱动单元，声音解析力非常强，尤其是在声音的分离度上，游戏里面不同距离的声音层次感非常明显。搭配上 THX 空间音效技术，能够实现精准的声音定位和出色的环绕声效果，在实际的游戏体验中，能明确感知到敌人是在楼上还是楼下。这种垂直方向上的声音定位，在游戏中就像开启了一颗战场雷达，时时刻刻掌握敌人的动态。最后在连接方面，它支持 2.4G、蓝牙、USB 和3.5毫米4种连接模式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的 2.4G 无线和蓝牙能同时连接，你可以一边用电脑玩游戏，一边用蓝牙连着手机听歌或者接电话，两边的声音可以同时听到，互不干扰，非常的实用。总的来说，这款耳机除了有舒适的佩戴感受、顶级的电竞游戏性能，还有广泛的兼容性和强大的降噪功能。如果你是一位追求极致竞技体验的游戏玩家，觉得周围环境太影响游戏体验，那这款雷蛇旋风黑鲨 V3 专业版耳机绝对是个值得考虑的选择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在玩游戏的时候还遇到过哪些烦人的问题呢？欢迎在评论区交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